啊，他是你家孩子呀？这老四是你家孩子呀？啊，这平时咋教育的孩子呀？啊，我今天和你找个说法啊！瞅这拖鞋给我咬的，看这拖鞋给我咬的，地咬成啥样了？看看这拖鞋给咬的，就你家孩子给造的啊？啥玩意儿啊？就你家孩子呀，长大没什么出息，肯定不带有出息的。你看这拖鞋给我咬的，啊，咋办吧？你说，你说咋办？哎，这怎么打孩子呢？不能打孩子啊！Seven 呢？爸爸没吃饭呢，你把这窝窝头给爸分一半呗，行不？Seven，Seven，你给爸分一半，我饿了，行不行？给我尝尝，我一天没吃饭了，我尝尝这个窝窝头啥味儿的，给我分一半，行不行？给我整一半，整一半，我整一半，我来一半吃，行不行啊你？我一天没吃饭了，咱给爸来一半，快，给我来一半，给我分一半，这一天天的，你可抠了，你这天的。那老四也没吃饭呢，你看这小老四，他也饿着呢。哎呦我的妈呀，真是亲生的呀！啊，这真是亲生的。